是啊。哎，你借我喝。你的好好喝，你喝你喝。好喝哎，红豆，你要不要再喝一口？好。好好喝啊。这是要给我的吗？这个是红豆叫我帮我买的。我都没有。哎，这是要给红豆的啦。你要不要直接去他家照顾他啊？我已经叫他搬到我们家隔壁了。喂，红豆，你可以帮我买炸鸡吗？好啊。哎哎，可是我女友她……人家不管啦，我饿饿。啊，好好好。你不来，我饿死给你看。好好好好。哎，你的衣服今天蛮好看的耶。这件帅吧？红豆帮我挑的。是。这件你挑的气氛不错哎，红豆推荐的啊。你再说一次红豆试试看。我们明天要一起吃饭吗？明天？明天我不行哎，我四点要去接红豆，五点要跟小咪去运动，六点我妈。讨论过你全部都不用了。喂，红豆。我真的要去。哎，等一下。喂，红豆。你买到票了。好好好好。好好，拜拜。喂，红豆，是我，聊得很爽嘛？为什么那么近？那个是错位了，给我删掉。哦，请你们打呼真的超大声的。害我都睡不好。你睡不着，那我们出来聊天啊。好啊。你要去哪？我去厕所。走。红豆，好久不见，你还是那么可爱呀。你也是啊。他是我的。结婚前。都还不一定哦。昨天谢谢你陪我，爱你。没有啦，你知道他失恋吗？我昨天只是陪他吃个饭而已吧。不管，以后不准单独跟女生出去见面。可是我已经跟小咪、绿绿、美美都已经约好了耶。去死吧你！